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，請訂閱頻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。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：從土氣造型到演技沉澱，趙麗穎與李沁農村角色轉型的差距在哪？在國產劇從古偶時代邁向現實主義階段的浪潮中，85花、90花們紛紛尋找事業的第二曲線。而當趙麗穎和李沁先後嘗試扮演農村女性這條最容易看出功夫，也最能暴露短板的演技賽道時，觀眾立刻用最直接的反饋劃出了兩條截然不同的評價曲線。趙麗穎在《幸福到萬家》中曬得黝黑，操着方言，彎腰收玉米時，許多觀眾驚嘆：這不是趙麗穎，這是村裡走出來的和幸福。而李沁在人生之路中黑着臉綁着麻花辮演繹劉巧珍，卻被不少彈幕吐槽是城裡姑娘下鄉體驗生活，更有人說她向劇組化完妝下地幹活。同樣是褪去濾鏡，卸下美顏，突破舒適區，為何35歲的李沁比38歲的趙麗穎少了那份渾然天成？在《幸福到萬家》和《人生之路》的對比討論中，兩位女星的轉型困境被徹底攤開，外形突破可以靠造型團隊，人物的靈魂則只能靠演員自己。趙麗穎的成功不是偶然，也不是一部作品造就的爆發，而是漫長積累後的厚積薄發。她把生活流演技做到極致。在《幸福到萬家》播出時，行業內一個普遍評價是，趙麗穎演得太像生活過的人了。她在田裡插秧時背部自然繃緊的肌肉線條，吵架時一邊咬牙一邊攪衣角的緊張動作，吃飯時婉言若有似無的米粒，這些細節並非刻意設計，而是長期觀察生活後的自然流露。她不用努力表現我很土，因為她的肢體、眼神、步伐本能地貼近角色。導演鄭曉龍曾說，趙麗穎吃透了角色，她不是演和幸福，她就是和幸福。雙引號，7年配角期，讓她比同期花旦更懂人物從何而來。趙麗穎早年的演藝路徑非常草根，從北漂住地下室到出道多年跑龍套，從金婚裡的不起眼小角色到新還珠格格裡慢慢被看到，這些經歷讓她對普通人、對底層生活有切身體驗。她的身上有一股活過現實的質地，這是技巧無法替代的。因此當她演農村女性時，人們看到的不只是扮相，而是生活的痕跡、苦過的影子、掙扎後的倔強。趙麗穎的內外統一不是醜，而是貼合，和幸福曬傷的脖梗、粗糙的手、樸素的眼神與角色的堅韌性格互相映照。她在玉米地裡掄鋤頭時，那股能幹活的架勢是演員裝不出來的，是長期生活積累與身體記憶疊加出的自然結果。她不是扮演農村女性，她是把農村女性的生活方式真正學進了身體裡。與趙麗穎形成鮮明對比的是李沁的困境，她不是演不好，而是她的好不適合農村題材。她的精緻與巧珍之間存在天然拉扯，李沁的劉巧珍形似，卻始終神不似。雖然造型組給她畫臉、做舊衣物、扎麻花辮，但她眉眼間的城裡氣質依舊遮不住。她的表演姿態、站立重心、說話方式，隱隱都透露出一種不屬於農村姑娘的乾淨與拘謹。觀眾不自覺就會跳戲，這明明是李沁。雙引號，這種無法擺脫明星光環的困境，是許多科班演員的共同點。李沁的情緒表達像舞台劇，美的精準，卻少了粗礪的真實。面對情緒爆發場面時，她的哭戲往往很美，眉頭微蹙，眼眶通紅，淚水順滑地落下。這是舞台美學上很標準的處理方式，可現實題材恰恰需要不顧形象、不顧姿態的失控。當她哭得太漂亮時，觀眾反而意識到，這是設計過的表演。相比之下，
鞏俐在秋菊打官司中走路，帶着北方村婦的沉重和倔強，那種從腳底散發的生活氣息，是技巧無法模擬的境界。8個月下鄉體驗，仍填不滿土地溫度的缺口。李沁曾為白鹿原下鄉體驗生活8個月，十分敬業。但生活體驗與生活出身仍有差距。他可以學會農忙動作，卻難以完全複製農民的生活本能。在他的表演裡，總少了一點從土地裡長出來的粗礪質感。這並非他的缺陷，而是他成長背景的局限。趙麗穎的底層生活經驗是最適合現實主義角色的隱性 buff。趙麗穎來自河北農村，對田間生活、鄉村人際關係、底層女性命運有天然理解。她能靠直覺塑造人物，不需要外在技巧堆砌。這種樸素的表演方式在現實主義中極具殺傷力。李沁的專業訓練讓她更適合傳統美學角色。李沁的昆曲、戲曲學院經歷讓她的肢體優雅、線條柔美、氣質乾淨。她演古裝戲如《慶餘年》《楚喬傳》都有天然優勢，但當需要表現泥土氣息時，這份乾淨反而成為負擔。她總是不自覺地端着，像是怕弄髒自己。而農村女性的魅力恰恰來自不端着。舒適區的慣性讓她的轉型顯得猶豫。趙麗穎早就跳出花千骨的古偶套路，從知否到風吹半夏不斷逼迫自己成長。李沁卻在請君、錦繡南歌等劇中一直重複冷美人標籤。長期處在同類型角色裡，演員的表演肌肉會固定，也會缺少對陌生人物的敏感度。因此，他進入農村題材時，李沁大於角色。除了演員自身，劇集基調也影響了觀眾觀感。幸福到萬家的現實主義更嚴苛，也更能激發演員潛力。鄭曉龍的戲以真實見長，現場光線、語言、場景幾乎不修飾，演員必須完全依靠表演支撐。這種裸奔式拍法對演員既是壓力也是機會。趙麗穎恰好有相匹配的氣質和經歷，因此得以釋放全部潛能。人生之路的時代劇風格更偏敘事，人物細節呈現弱化。人生之路更注重時代敘事，鏡頭語言也沒有追求極致寫實。在這樣的框架下，演員若無法靠自身帶出強烈生活質地，就容易顯得表象化。李沁的劉巧珍就被評價為造型用力，表演用心，卻少了點靈魂。結語：農村劇不是卸妝，而是卸技巧，靈魂深度才是轉型的真正考驗。趙麗穎與李沁的差距，本質上是表現方法論的差異。趙麗穎的體驗派，讓角色從生活裡生長，從土地裡長出來。她鬆弛、自然，不怕醜，不怕土，與人物融為一體。李沁的表現派，技巧優雅，情緒設計精緻，卻離農村女性真正的質地差了一層朦朧的濾鏡。正如熱依扎在《山海情》中證明的那句話：真正的農村女性，不在於臉上有多少灰，而在於眼睛裡有沒有麥浪。演員的轉型，從不是換個造型，而是換一種靈魂重量。外在可以偽裝，但內核必須靠時間和生活沉澱。在現實主義浪潮中，誰能放下包袱，誰就能走得更遠。趙麗穎做到了，而李沁還在路上。